大悲莫说。佛陀做个总结，看经文。告舍利佛，谤此经者，若说其罪，穷劫不尽。以是因缘，我故于汝无智人中，莫说此经。这下呢，把这个毁谤的业因做一个总结啊，说佛陀告舍利佛，毁谤法华经一佛乘的妙法，我如果要详细的说明他的罪障啊，那是穷劫不尽啊。因此呢，我要慎重的告诫汝等，在未来世中啊，无智人中莫说此经。这个人没有大乘的慧根，也没有大乘的信心，你千万不要跟他讲法华经，免得不信或谬解申谤。那么维大师说呢，佛陀为什么讲罪报呢？这么重的罪报有两个原因。第一个，要我们末世啊弘法观机，就是你今天不要说啊，我觉得学法华经很好，那、啊、对你是很好，但是你不能随便的啊，不看根基就弘传。这第一个，弘法观机。第二个，令之辟惑，让一般人对于我们对于甚深微妙法，你就不相信都可以，但是你要怎么样？你要批评之前，请你谨言慎行啊。在菩萨界，他有对于这个对于甚深微妙法，他有提出两点的这种说明，就是说，当我们菩萨修学过程当中遇到一个甚深微妙法，我们没办法理解，应该怎么办呢？佛陀说没关系，你做两件事，你就可以安然的度过。第一个，自处无知，我们要相信我们自己是有所不足的啊，就是这个法门太深了。为什么说一念心性又非空非有，又即空即有啊？密知了不可得而不可言其无，具照百界千足而不可言其有，到底是有还是没有，就是非空非有啊。那么这种中道思想的确深妙，那没关系，我们站在谦卑恭敬的心自处无知，就是我的水平太低了，这第一个啊。第二个，仰推如来。很多时候我们对法的信心呢，来自于对人，我们对佛修皈依，我们相信佛陀说的话是真理的啊。很多人说啊，修学佛法依法不依人啊，其实我们现在这种水平呢，没有资格讲依法不依人，我们是依人又要依法。我举一个例子，很多的学者对佛教很多批判，那么藕益大师跟印光大师对佛教有很多的开导，那么这两个你怎么判断呢？当然没办法判断嘛，我们只能相信，你想相信谁嘛啊。所以我们为什么相信古德？因为古德是有修有证的，这个学者他是找资料的啊。所以我们是因为相信智者大师，相信藕益大师，我们是相信人，然后再接受他的法，一般是这样子的。也就是说，我相信佛，佛的境界太高了，所以我们先相信菩萨也可以啊，以菩萨为善知识啊。总之，遇到甚深微妙法，只有两种情况：第一个谦卑，第二个皈依。这两种情况，你就能够闻大不谤。啊，这是菩萨界教我们两个方法，第一个自处无知，第二个仰推如来。